原标题中越战争回顾，唯一公开支持中国打对越自卫反击战的国家越南，就是一个非常卑鄙的国家。在抗美战争时期，中国对越南的援助如此巨大，可是最后换来的是越南的恩将仇报。1979年2月17日，中国决定出兵惩罚越南，不为别的，就是想好好教训一下越南这个翻脸如翻书一样卑鄙小人。1977年，越南还称赞中国是患难与共的好兄弟，结果在1978年就把枪口对准中国。中国最后在忍无可忍的情况下才发动了对越自卫反击战的。就在中国与越南的边境冲突正酣之际，国际社会上出现了不同的声音。很多国家由于看到越南在这场战争中是弱势的一方，而且遭受越南宣传的蒙蔽，很多国家都不同意中国发动这场战争。他们认为这是一场侵略战争，苏联支持越南不用说，美国表示沉默，而西方国家比如英国、法国等都表示希望中国从越南撤军。但是在众多国家反对声中，有一个国家却无条件地支持中国，它就是朝鲜。在对越自卫反击战爆发期间，朝鲜顶住苏联的压力，明确表示支持中国的反对越南的侵略战争。当时朝鲜的外交每一句话都是贬低越南，称赞中国，朝鲜也不中立，也不反对，而且全面的支持中国出兵越南，支持中国对越自卫反击战是一场正义的战争。虽然有些国家也支持中国，比如巴基斯坦，但是他们并没有公开表示，而朝鲜是公开表示，实在难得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